婚约是父辈定下的，我连他人都没见过，你莫要胡乱吃醋。那姑便奖励你3日下不来床。殿下，这算哪门子奖励？这事儿，小贤儿不也乐在其中吗？休要胡说，我……镇北侯病逝，朕心甚痛，特追封中庸郡王，封其子宋金贤为宁安王，赐居崇华宫。陛下隆恩，妾身与贤儿愧不敢受，恳请陛下准我们扶灵归相。当年若不是宋从诫横刀夺爱，你早该是朕的贵妃。陛下请自重，我已嫁为人妇。只要你乖乖做朕的贵妃，宋金贤就是大梁最尊贵的异姓王，否则……老爷才刚下葬，皇上竟如此不顾人伦，上演这等君夺臣妻的戏码，当真是有损皇家颜面，令人不齿。十里，休要胡言乱语，咱们身处皇权之下，一言一行都得万分谨慎。属下一时冲动，口不择言，还望主子恕罪。罢了，你也是心系宋家，皇上封我为宁安王，将我困在这崇华宫，分明是拿我当人质威胁母亲。你便是镇北侯宋从诫的独子宋金贤，听闻你求见姑，所谓何事？殿下，正是在下。如今我母亲受困甘露殿，恳请殿下助我见母亲一面。你倒是有几分胆量，敢求到姑这儿来。不过这朝堂之上，万事皆讲个利益权衡，你能拿什么来回报姑？殿下若肯帮我，我愿替殿下做任何事。任何事都可以，这话你可莫要反悔。绝不反悔。既如此，叫声太子哥哥来听听。若是叫得让姑满意，这事儿姑便应下了。太子哥哥，求你！母亲，可见着你了，你可还安好？皇上他可曾为难你？我一切都好，你莫要担心。倒是你，在崇华宫可还住得习惯？母亲，是我无用，皇上拿我来胁迫你，是我拖累了你。莫要说这等傻话，你父亲去后，你便是我活下去的盼头。愣着做什么？你求见姑助你见灵妃时，可不是这般木讷。殿下恕罪，只是这场景，金贤一时有些失措。瞧瞧你这局促的样子，倒像被惊着的小鹿。既求到姑头上，便该知晓，姑的要求可没那么容易满足。金贤愚钝，还请殿下明示该如何？姑顶着违逆圣意的风险，才让你见着灵妃，如今连伺候沐浴都要推三阻四，该当何罪？殿下，你先放开我，此举有违礼制。你母亲既已被父皇封为灵妃，你我也算有了亲缘。往后，你当唤姑一声太子哥哥。太子哥哥，你先放开我。别动，姑想在这儿留下点印记。看你那欲言又止的模样，可是要替姑的皇帝打抱不平？殿下平日里最讨厌旁人近身伺候，今日却将宁安王拖入浴池。你且说说，当他羞着脸叫太子哥哥时，那又羞又恼的模样，是不是像极了被踩了尾巴的小野猫？可皇上今日对灵妃宠爱有加，连带着宁安王也……若连动个小美人都要瞻前顾后，那这东宫的日子岂不是无趣透顶？祖上，您这是？可是太子殿下他……休要多问，不过是在御花园摔了一跤。这皇宫里当真是没有一个正常人，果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
这京城贵女的胭脂水粉，怕都不及你梦中这抹嫣红。真想把你锁在东宫，日日只对着姑。这是主子可是身体不适？怪了，嘴皮平白无故肿起来，莫不是误食了什么？许是酒气上头，前日东宫赐的醉仙酿烈得很，主子往后还是少饮些。醉仙酿，昨日确实饮了一杯。哟，这不是宋家那个丧家犬吗？当年你爹在朝堂上作威作福，如今魂归西天，你倒还敢摆出这副倨傲模样。文大人怕是老眼昏花了，我如今已是宁安王，见了本王当行参拜之礼，还敢再次胡言乱语？呸！你这封号不过是靠你母亲爬上龙床换来的阿杂玩意儿，也配让本官行礼？谁给你的胆子，敢这样说我母亲？反了天了！你竟敢打朝廷命官！打的就是你这满嘴污言的老匹夫！文大人这是在教姑如何治家。宁安王既是姑的义弟，辱骂他便是在打姑的脸。太子殿下明鉴，这孽种目无尊长，还动手伤人！目无尊长的是谁？再敢动本太子的人，就等着满门抄斩吧！手疼不疼？下次这种事，让姑来。多谢太子哥哥。在想什么？这般入神，可是惦记着方才删文上书的威风？多谢太子哥哥刚才为我解围，若不是你，今日跟姑还说这些见外的话。小贤儿，你总爱把自己绷得像张满弓，昨夜又没睡好？不劳太子哥哥挂怀，我一切都好。嘴硬，你这里明明跳得这般快，方才姑替你出气时，可曾觉得心动？太子哥哥莫要靠了这般近，若是被人撞见，定会说你。记住，在这吃人的皇宫里，姑永远是你的退路。因我之前素不相识，你为何？那日你在书房殿外求见姑时，那倔强不肯服软的模样，便撞进了姑的心里。你不该陪着我，困在这吃人的地方一辈子。母亲是想让我独自离开，可我若走了，你无依无靠，我做不到。你若再为了我蹉跎，你父亲在九泉之下都不会原谅你。若是我能联络镇北侯旧部，或许能撕开这困局。我问你，听闻我与陆家有婚约一事，可是当真？回主子，确实有这桩婚事。陆家小姐生得温婉贤淑，只是什么？但说无妨。如今咱们被困皇宫，若想凭此婚约脱身，只怕陆家未必肯趟这浑水。婚约若能作数，倒成了救命符。属下这就去打听陆家最近的动静。父亲在世时，陆家恨不得攀附镇北侯府，如今虎落平阳，倒要看他们肯不肯念旧情了。小贤儿这茶煮了3沸，莫不是把魂也煮进去了？说说，憋着什么心事呢？确有一事想求太子哥哥帮忙。说来听听。当初入宫匆忙，我惯用的一只狼毫笔落在了府里，我想回府一趟，1天时间就够了。姑若是放你出去，万一你趁机逃了，或是被哪个不长眼的掳走，父皇不得扒了姑的皮？我母亲还在皇宫，我又怎会弃她不顾？我答应你，绝不会逃。江林，你跟着去，若他少了一根头发，姑拿你试问。属下遵命。小王爷，此事荒废已久，还是速去速回为好。我取笔便走。小王爷这是何意？对不住了，江统领，今日我必须独自离开。你的后宫，镇北侯府的儿郎，又岂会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？委屈江统领在此休息片刻了。
宁安王大驾光临，不知所谓何事？不见镇北侯府早已失势。陆伯父莫要忘了，当年是镇北侯府提携陆家，才有了你今日的荣华富贵。况且我手中握有陆二公子贪墨军饷的证据。你竟敢威胁我！我所求不多，只需陆伯父以婚约为由，向皇上请旨让我出宫即可。好，但此事若有闪失，你我都将万劫不复。多谢陆伯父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你好大的胆子，就不怕太子殿下治你的罪？你不说我不说，没人会知道。哼，我一定会如实向殿下禀报。随你的意，时辰不早了，莫要让殿下久等。属下罪该万死，今日随宋公子至宋府，愿严守殿下吩咐，寸步不离。却不知他武功深藏至此，3招之内，属下便被他制住。醒来时已过幼时，府中空无一人。倒是小瞧了我的小贤儿。殿下，是否要派人？不必，他既想飞，便让他飞。等撞得头破血流时，自然会知道，这天下唯有东宫，才是他的归处。姑帮了你，你不该陪姑喝一杯？这是醉仙酿，记性不错，尝尝，还是不是那时的味道？再来一杯。谢太子哥哥美意，只是姑再给你续上。今贤不胜酒力，不敢贪杯。天色不早了，我该。嘴硬的小野猫，明明醉得都站不稳了。放我回崇华宫。回什么崇华宫？留在唐离阁不好吗？唐，轻点。出阁的事，果然让人上瘾。小贤儿今日气色不错，唇色倒是比昨日更艳。我醉酒后，你究竟对我做了什么？为何要同他而眠？东宫36宴72个，难不成连安置我的客房都寻不出一间？昨夜你醉醺醺的勾着姑的脖子，求姑轻点儿。怎么，一觉醒来就不认账了？你血口喷人，我怎会？那你说说，这肿起来的小嘴是被谁亲肿的？登徒子，你无耻！力道这么轻，跟小猫挠痒痒似的。要不再打重点，让姑看看你究竟是恨我，还是舍不得。你这个疯子，简直疯得无药可救！小贤儿慢些跑，小心摔着。启禀陛下，臣知小女与宁安王自幼定有婚约，如今小女已及笄，正是良辰美景，望陛下赐婚，让2位有情人终成眷属。父皇，儿臣与陆小姐情投意合，此生唯她不娶，还望父皇成全。父皇，我反对，长幼有序，皇帝不过弱冠之年，我都未成婚，皇帝何须着急娶妻？儿臣虽年幼，但与陆小姐真心相爱，还望皇兄莫要阻拦。再相爱也要遵从礼法。殿下，你在发什么疯？为何阻拦婚事？欲借与陆小姐完婚之名离宫。小贤儿，这辈子你哪儿都别想去，你只能待在姑身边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我要被你困在这东宫做笼中鸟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想提醒你，这婚约若是动了不该动的心思，小心引火烧身。好好待在宫里，有我护着你，不好吗？你这般在意我的婚约，莫不是喜欢我？是又如何？姑喜欢你，从见你的第一眼就喜欢上了你。你信与不信？殿下还真是病得不轻。且不说你我同为男子，我如今是宁安王，你我名义上是兄弟。
你姓宋，我姓裴，又无血缘关系，为何不能在一起？殿下这是作何打扮？去陆府也要摆出上阵的架势。陆家贪墨军饷，私铸兵器，桩桩件件皆是死罪。本想等个合适的时机收网，可如今有人妄图用婚约拐走我的人，姑岂能容他？主子，大事不妙！陆二公子贪墨军饷的证据，此刻已呈至御前。陆家狼子野心，今日之祸，是他们咎由自取。可您与陆家小姐的婚约，如今陆府获罪，您出宫的计划怕是要落空了。无妨，父亲镇守北疆10余载，我岂可为了脱身，与这等贮空国库之徒联姻？之前是我病急乱投医。奉旨查抄逆党，煽动者，杀无赦。太子殿下，这是何意？我陆家世代忠良，怎会？陆大人记性不好，这些账目够你陆家满门死10次了。冤枉！这是栽赃，人陷害陆家。本想容你在陆府多活几日，既然找死，就休怪姑不客气。陆家已被满门抄斩，你与陆家小姐的婚约也算是作罢了。殿下雷厉风行，当机立断，这雷霆手段才是储君该有的风范。小贤儿这是在夸姑，可姑想听的可不是这些场面话。那日你在朝堂上求娶陆家女，心里当真没有半分在意姑的感受？姑能谋天下，却谋不来心上人的一句喜欢。世人皆知太子殿下风流多情，可这喜欢二字从殿下口中说出，倒像是儿戏。若殿下当真喜欢我，就拿出点诚意，让我看看殿下的真心究竟值几个钱。小贤儿想要姑如何？要星星，要月亮，还是想要姑的心？我要你将我母亲送出宫墙，甘露殿的金丝雀当了太久，该让她回江南看烟雨了。救出灵妃，抗旨，谋逆，样样都是死罪。小贤儿，你拿什么换？我这条命够不够？我要你凤冠霞帔，入主东宫，做我的太子妃，做这天下最尊贵的人。殿下又在说笑，凤冠霞帔当配名门贵女，我一介男子，如何担得起这天下最尊贵的位子？我裴硕川在此立誓，许你一生一世一双人，许你腰悬金牌，自由出入9重宫阙。若违此事，叫我万箭穿心，魂飞魄散。殿下你倒也不用发如此毒誓。3日后，皇上会起驾行宫，孩儿已备好马车，联络了镇北侯旧部。胡闹！此事一旦败露，我不想你为我冒险。万事俱备，这次定要带你离开这吃人的牢笼。丑时3刻，人已从密道送出宫，从此这宫里再无灵妃。多谢殿下出手相助。不用谢姑，你答应过的凤冠霞帔，入主东宫，一样都不能少。你欠过的，往后每一日，姑都会连本带利讨回来。等事成之后，只要你能说服皇上，说服文武百官，我嫁你又何妨？小贤儿，这话可别反悔。母亲，这处宅院临水而建，可爱和心意。喜欢，自然喜欢。贤儿有心了。这些都是当年在侯府伺候过您的旧人。贤儿，可是要回京城。甘露殿走水只是意外，皇上定不会为难我。父亲镇守北疆10余年，镇北侯府的忠魂不能断在我手里。你只管躲在姑的羽翼下，天塌了姑替你扛着，地陷了姑为你填着。何况有人说会护我周全。甘露
殿无故起火，你这个太子是怎么当的？父皇息怒，这火势来得蹊跷。灵妃娘娘被困宫中数月，心欲难解，或许是一时想不开，自焚于甘露殿中。他竟厌朕至此，宁愿夜死，也不想待在朕身边。父皇，母妃苦守一生，终是寂寥而逝。如今灵妃娘娘的结局，又何尝不是一场悲剧？为何您的深情，总要用他人的血泪来成全？若不是江陵暗中跟着，姑差点以为我的太子妃要带着岳母隐姓埋名了。说好了助我安置母亲，自然不会食言。岳母一切可都好，姑要不要去拜见岳母，顺便讨杯茶喝？别去，我们的事暂时不能让母亲知道。她若知晓是用我换她自由，定会自责。不如等1年后，等局势安稳些，我们再成婚如何？小骗子，又骗姑。只是延迟婚期，又没说不许你。只是延迟婚期，又没说不许你。不许我什么？不许抱你，不许亲你，还是不许要你？有人会看见。你若是被人瞧见这副模样，日后还如何震慑朝臣？看见又如何？姑恨不得昭告天下，宋金贤是我裴硕川心尖尖上的人。啊！你做什么？带你去看江南的月亮，顺便教教我的太子妃。延迟婚期，可不代表要禁欲。殿下，你不上来一起睡吗？小贤儿这是在邀请姑，姑可不敢保证不会把你拆吃入腹。我是心甘情愿将自己交付于你。姑舍不得你受一丝委屈，不愿在这样仓促的时刻，姑想给你最好的。这世间最好的，不就是你吗？我不是一时冲动，而是深思熟虑后的满心欢喜。你这是在要姑的命。贤儿，你这……被蚊子咬的。江南的蚊子就是多，昨夜扰得孩儿睡不安稳。姑何时成蚊子了？当真，莫不是受了伤？我无事，倒是母亲，往后这宅院虽有旧仆照料，可您也要按时用药。去了京城，万事小心。若有难处，就派人给母亲捎信。孩儿记下了，母亲多保重。小骗子，被蚊子咬的。姑昨夜明明见着只小野猫，抓着姑的衣襟不肯松手。你还说，都怪你，你从不听我的，我这一身凌乱，还不都是拜你所赐？不过这印记倒是提醒着姑，你永远是姑的。殿下，等回了京城，我想搬回宋府住，可以吗？姑还以为小贤儿要住进东宫，与姑成婚相伴。怎么，不愿与姑朝夕相处？不是不想，是怕太过于招摇，史官该如何嫌我们？姑的东宫岂容他人知会？不过小贤儿，你当真不记得我们何时结下的缘分？我们的初遇不就是在东宫书房殿外，我向你求情那次？这样呢，有没有记起来？估计要藏在这阿杂之地。喂，你们以多欺少，真是不要脸！哼，小子，莫要多管闲事，自寻死路。今日这事，我管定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多谢。肩上淬了毒，我先为你处理伤口。
正好我隐藏的人格是锲而不舍，直到这世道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你为何舍身救我？路见不平而已。倒是你，怎么惹到了连命都不要的仇家？得罪的人太多，从朝堂到江湖，我的命向来烫手。那你以后出门可得多带些人马。今日若不是我，你怕是要为了山魈。你救了我一命，想要什么？金银财宝，官职爵位。或是药神。要人？你该不会是要对我以身相许吧？话本里不都这么写的？我这副皮囊虽不算倾国倾城，也算生得周正。你当真不考虑考虑？公子莫要胡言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不对，男男也……原来你在意的是这个。若我说我对你一见倾心，心甘情愿的沉沦呢？是你的鱼，先养好伤再说。晚来听吹奏，只一滴秋水问浮游。几雪明不可两杯斗，却何惧相思最温柔。你以为我的出狱，实则是我期待已久的重逢。原来2年前我救的那个人是你。在书房殿重逢时，姑就想把你藏起来，藏进东宫，藏进姑的怀里。殿下这么久才告诉我，是怕我挟恩图报。若要图，也是姑图你。殿下，这是皇上让人送来的各地世家贵女画像，说让您从中选择太子妃人选。回去告诉父皇，就说姑已有了心仪的太子妃，不劳他费心。下回文武百官再要你选妃，你又该如何应对？你还说姑？倒是你与陆家女的婚约，我们到榻上慢慢说。若是哄不好姑，可没那么容易脱身。婚约是父辈定下的，我连他人都没见过，你莫要胡乱吃醋。那姑便奖励你3日下不来床。天下这算哪门子奖励？这事儿，小贤儿不也乐在其中？休要胡说！我……父皇，儿臣已有心仪的太子妃人选。哦，是哪家小姐？宋金贤。胡闹！他是你的皇帝，更是个男子，你怎能有这种荒唐心思？儿臣从未将他视作兄弟，自始至终，他都是儿臣想捧在掌心的心上人，儿臣非他不可。你别忘了，宋金贤的母亲是朕的灵妃。灵妃不过是父皇有名无实的嫔妃，这样的妃子，父皇也好意思提？太子殿下，今日大婚，怎能让我们这些兄弟吃闭门羹啊？听闻宋公子貌比潘安，快让我等一睹风采，也沾沾这喜气。对不住各位了，姑的太子妃怕生得很，若被你们这些登徒子瞧了去，今夜怕是要罚姑跪碎玉阶了。这一路繁文缛节，可累着你了？我不累，倒是你，可是被宾客灌了很多酒水。今晚有正事要办，怕你嫌弃姑笨手笨脚，连御膳房新酿的桂花醉都没敢沾。你又说这些混话！这等良辰美景，姑还要更浑些。母亲，这位便是太子裴硕川，亦是我的心上人。小婿见过岳母，这是姑亲手挑的苏州云锦和和田玉镯，聊表心意。太子殿下客气了，我儿小时候总爱爬墙摘花，脾气倔得像头小兽。日后若他耍小性子，还望殿下多多担待。小贤儿很好，姑很满意。都说江南的上元节最是热闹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殿下可曾见过这般盛景？
见过万千山河，却不及你眼中的灯火璀璨。过数次与你语录，你说这里会不会已经有了姑的子嗣？殿下想要子嗣，明日便让青天拣选。姑只要你生的。我记得南疆曾进贡过生子药，以教人类与千年雪莲为引，或许我们可以试试。姑不过玩笑话罢了。男子淡子，终究有悖常理。姑养你这个会挠人的宋小贤就够了，有你在身侧，便胜过人间无数。世人都说皇家凉薄，可我的太子殿下，分明是这世上最深情的夫君。记住我会在你的心里面。